顾长川，西洼子归你顾家了，全村最挖那块地，正好让你这个大学生试试本事。那地方一下雨就泡，往年种啥都费劲啊。你爹当年就说西洼子有门道，现在这地你接着试。赵会计，这地年年积水，咋能分给长川？分田讲公平，长川可是大学生，说不定能整出新花样。一句公平，把顾母堵得再难开口。所有人都等着顾家笑话，可顾长川看到的是一块宝地。长川，你笑啥？这地我要了，日后你们可别眼红。这一句落下，原本的笑声像被人一把按住。行，那叔可等着看你能种出什么名堂。下一眼，顾长川要去看那块人人避开的西洼子。秋荷，你都27了，再不嫁人，你爹真要养你一辈子不成？爹，我爱着你们了。秋荷，你娘要是还活着，也盼你找个好人家嫁了。你弟弟也要成家，家里哪有那么多地方？姑娘大了，总要嫁人。行，爹，我嫁。这才对嘛。王媒婆说的人不错，是个大学生刚毕业，家里条件虽然差点，你俩找机会见一面。我不要彩礼，也不带嫁妆。你说啥？这门亲事我自己走，不用我爹拿钱，也别把我当成家里的进项。随你，哼，你爱要不要？西洼子离晒谷场不远，地势却比周围低了一截。春天积水，秋天烂根，每年谁家轮到，谁家都往外推。瞧见没？种豆烂根，种麦倒苗，心一下沉了下去。你爹当年都没整明白，你刚回来就想拿这块地立本事？赵德发等着看顾长川出丑，可顾长川的眼睛已经落到那条旧沟上。咋了？书本上没写这地咋整？赵德发这是一开始就想好了，把这烂地给顾家，不能让他风头高过自己。行，赵叔，这块地我种了，但是丑话说前面，这地你可不能往回要了。呵呵，你还真把坑洼地当宝了。行，叔等着，你要真能整出名堂，叔第一个给你鼓掌。长川，咱不争这口气，实在不行，娘再去问问。娘，不用换，这块地咱留下。这块地能翻身。顾长川没再多说，回家第一件事就是把西洼子的水路画出来。长川，这真能成，咱家可经不起折腾。北边疏开，南边留口，水活起来，西洼子就不是烂泥坑。修塘岗，引活水，放鱼苗。顾家的翻身路不靠争吵，靠一步步做出来。明天一早，我先开北边旧沟。顾长川刚定下开沟修塘的路，顾家院门外又来了另一件大事。顾嫂子在家不？大喜事来了！杏霞村沟有姑娘叫沈秋荷，人稳稳当，长得也周正。这时候提亲，顾母不敢轻易点头。沈姑娘说了，不要彩礼。王姨，她为什么不收？秋荷12岁没了亲娘，后来家里又添了弟弟，这些年忙里忙外都靠秋荷搭手，耽误了结婚的好年纪。这孩子怕是苦过来的。今年27，人不软，话少，心里有数。不收彩礼，不代表顾家亏待人，该有的体面咱不少。午后，顾长川跟着王媒婆去了杏花村，沈秋荷没在屋里等，直接站在村口。沈秋荷干净沉静，省农业大学回来的。顾同志，沈秋荷没问房子，也没问聘礼。听说你分到了西洼子，你知道那块地？杏花村有人嫁到柳树沟，都说那地低，种粮和没问家底，先问第一个问题，比寒暄更实在。别人看是坑洼地，我看是水口。能留住水的地方不一定差，差的是水没走对路。只觉得这个话少的姑娘看事很准。你也懂水？不算懂，小时候看过鸭塘，雨前雨后，水往哪儿走，鸭子往哪儿躲，看多了。沈秋荷没卖弄本事，只把看见的水路说得很实在。王姨应该说了，我不收彩礼。说了不收，不是我轻缠自己。若你觉得不花钱娶人就能随便使唤，这门亲事不用谈。我听明白了，顾家不会把人当物件。我话少，也不会讨好人。要是你想娶个会说漂亮话的，我不合适。漂亮话不顶事，日子能不能过，要看事怎么做。鸭子不下水，风里潮。我得回去一趟。沈秋荷只说了一句风里潮，顾长谦已经想到了西洼子的旧水口，雨要落下来，水口不通，西洼子明早只会更难收拾。刚相看完不回家商量亲事，倒先跟泥坑较上劲儿了。赵会计有空看笑话，明早点来。旧水一动，西洼子的命也跟着变了。几日后，亲事定下，沈秋荷进顾家门这天，柳树沟的雨也跟着压了下来。路滑，慢点。长川啊，这日子挑得巧，刚娶人进门，西洼子怕是要灌成一片了。赵德发等看顾家成亲当出丑，可这场雨偏偏要把西洼子的真本事冲出来。往后家里多个人搭把手，也好一起整一堂。秋荷，外头冷，先进屋。秋荷是顾家正经迎进门的人，日子可以不宽裕，该给的体面一样不能少。谢谢娘。雨下了半夜，天刚亮，顾长川和沈秋芒同时想到了西洼子。赵德发等着看顾家笑话，可娶妻这场雨直接把坑洼地冲成了活水塘。这块地活了。赵会计，成亲这天你倒是赶上看西洼子变样了。水质清澈，塘高还薄。这回雨水多，
都能划船了。我要的就是这满塘水。赵叔，你等着瞧吧。赵叔，你等着瞧吧。娘，家里旧锄头、木桩、麻绳还在吗？在，娘这就去拿。水路通了还不够，堂弟今天必须稳住。刚才还看热闹的人，这会儿已经开始递木桩了。堂稳住了，下一步，顾长川要把第一批鱼苗放进西洼子。顾长川没歇，第二天一早就要去县里鱼苗站。路远，别饿着。鱼苗要是太贵，咱先少买点儿。鱼苗怕晒，遮一遮瞳口。顾长川去买鱼苗，赵德发也跟了上去。这一趟县城，谁懂门道，马上见分晓。买多少？师傅，这可是我们柳树沟的大学生，拿坑洼地养鱼。师傅，这池昨晚换水是不是晚了？你咋看出来的？鱼苗都贴边，游得急，水位发闷，不是苗差，是水里气儿不够。急，水位发闷，不是苗差，是水里气儿不够。快，先给这池换水。我不贪多，先试一小批，按水面和活水量放。小伙子，你懂门道，先给你半个月账期，鱼苗稳了再来结。鱼苗一到塘边，刚才还看热闹的村民全都伸长了脖子。路上晒着没有？没有，蓝布管用，鱼苗还稳。别人只等着看到鱼，顾长川却先让鱼苗认水。别急，先看游一水。游开，西洼子就不再是笑话。村民眼里的亮光已经藏不住了。鱼苗下塘第一夜才是真正的考验，水闷不闷，苗稳不稳，天亮就见。喝口热水。多谢，今晚先看水，明早看鱼。鲤鱼一落水，真群群浮上来了。第一夜稳住了，村民心里那点看笑话，悄悄变成了眼红。鱼苗稳住了，西洼子却还没用到尽头。沈秋河这片浅水空着可惜，是那片没人当回事的浅水还能用。深水养鱼，浅水释鸭，先少放，别惊鱼。当年顾建民就说西洼子能改塘，赵德华还笑人家异想天开呢。先试20只，先试20只。20只小鸭一到，西洼子浅水边又多了一条财路。脚有力，眼睛亮，可以试。先圈小片，别让小鸭冲进鱼苗窝。小鸭一下地，先不乱跑，直接冲着草根里的虫子去了。鱼稳了，鸭也下水了。西洼子这条财路已经不止一条。成亲这天，外头看着热闹，到了夜里，土炕中间还隔着一张小炕桌，炕桌就放这儿，你安心睡。顾长川没说甜话，只把温水推到沈秋河够得着的地方，又把手收回炕桌另的中间。这一夜，可沈秋河第一次觉得顾长川给的不是逼近，是退一步的体面。这一夜，屋里隔着被褥，屋外却还牵着一塘鱼鸭。夜里冷，披上。我去看一眼鱼鸭，你先睡。风吹的鸭棚竹篮松了一角，再晚一点，小鸭就可能冲进鱼苗窝。两个人感情虽然生疏，可干活上还是很默契的。鱼稳了，鸭也稳了，沈秋河看的却已经不是眼前这20只小鸭。鸭子要是养成，但不能只攒着卖。你想做鸭蛋买卖？咸蛋鸭还没下蛋，怎么做？怎么卖？沈秋河已经开始为往后打算。鱼塘刚稳，沈秋河已经开始为往后打算。鱼塘刚稳，鸭棚才起，顾家的第3条财路已经想好了。鸭子还没下蛋，王媒婆先带来一篮散鸭蛋，沈秋河的第1坛可以试了。秋河，先试一坛，成了，买主我去问。浮起来的不用，第1坛先求稳，10天看咸蛋，起沙了才往外卖。10天一到，第1坛咸蛋开口，成不成就看这一刀。先看咸蛋，再看蛋黄。蛋白不腥，蛋黄起沙，第1坛真成了。这味儿能卖，我先拿2个去问饭馆，只给肠胃，不急着卖多，先把名声立住。2个咸蛋样品送出去，不到傍晚，王媒婆就带着消息回来。尝过了，饭馆那边要订30个，听着喜人，可第1坛数量不多，味道也还没到最稳的时候。不能一下给满，喂不到，顾家不出坛。沈秋河要的是顾家的名声先站住。先送6个长席，剩下来的让他们等20天。剩下来的让他们等20天。6个咸蛋不多，沈秋河要看的不是这一趟能卖多少钱。蛋黄一起沙，油光一冒，饭馆掌柜的眼神先变了。这个味儿能留客，下回给我留20个。20天后腌好了，再给您送。第1笔定口落到账本上，沈秋河没急着高兴，顾长川也没敢松劲。顾同志，鸭子也惦记你的账本。账本不能给，让鸭子先学会下蛋。鱼塘咸涨，一样样压在眼前。可这一刻，沈秋河和顾长川之间终于有了点轻松气。饭馆订单落下，顾家夜里又点起灯。第2坛咸蛋不能出半点差错。顾同志，盐也要记账。1坛咸蛋，1把粗盐。沈秋河和顾长川之间的生疏悄悄少了一点。20天一到，饭馆要的那批咸蛋终于到了开坛的时候。这一刀下去，蛋黄起沙冒油，饭馆那20个订单成了。这1坛腌好了。这么好的鸭蛋，也就我媳妇儿能腌出来。鸭蛋成了，沈秋河和顾长川之间的感情也在逐渐升温。20个咸蛋送到饭馆，这一趟
才算真正开门做买卖。蛋黄起沙配上白粥，堂屋里那几双筷子一下停不住了。这批味儿够好，下回给我留50个。50个能留。买卖往前走了一大步，日子到了再送。沈秋荷和顾长川之间也悄悄近了半寸。50个鸭蛋是喜事也是压力，鸭子还小，蛋从哪儿来得想清楚。 50个不能硬凑，蛋不鲜宁可不卖。那就先收村里的散蛋，谁家的都记清。饭馆要50个，顾家就先把规矩立住，买卖要做大，名声更不能塌。规矩刚写好，真有人提着鸭蛋上门了。秋荷，俺家这几个蛋能收不？沉底的收，浮起来的。咱一盆清水下去，谁家的蛋新，谁家的蛋旧，当场看得明明白白。顾家不是谁的蛋都收，当场看得明明白白。顾家不是谁的蛋都收，规矩一立，反倒让送蛋的人更安心了。第一户过了水，后头送蛋的人反倒踏实了。俺这8个都是今早捡的，新蛋收，旧蛋退，户名记清，钱也算清，一户接一户，清水盆没骗人，50个订蛋眼看就能凑齐。顾家的咸蛋买卖也从一潭试水，真正变成了村里人都看得见的门路。收这么多散蛋，坏了一坛，饭馆可不认你家情面。过水记户分开腌，哪一户的蛋哪一坛里清清楚楚。当年你爹也说西包子有门道，最后还不是让人笑了好些年。笑话不笑话，看结果，不靠嘴硬。赵德发的话没搅乱顾家。50个蛋进坛前，先把规矩落到每一步，分3坛，哪一坛出问题都能查得清。你的手也得护好，你的手也得护好。坛子封口，50个鸭蛋压进日子里，咸蛋买卖要见真章了。顾家鱼塘的起色也跟着翻出了旧账。当年顾建民就说，西娃子不能硬种，得走水路。那会儿赵德发笑得最凶，推给长川害怕的是赵德发的顾家赚几个钱，顾长川把爹当年没做完的事儿做成了。西娃子越亮，赵德发心里那口旧气就越压不住。顾母看着这3只坛子，心里也想起了一个人。你爹当年没说错，西娃子真能养活人。那这条路咱接着走，从鱼到鸭，顾建民当年没做完的事，在顾长川手里有了模样。买卖才刚起头，可这一次顾家不是一个人在撑，鱼塘要看水，鸭棚要看食。到了夜里，顾家灶房还没歇。顾同志，鸭食不是这么打的。那还得劳烦沈师傅教一教。一盘鸭食，一点水花，日子还忙，可2个人之间已经不再生分。50个咸蛋开坛起油，沈秋荷和顾长川按日子送到了饭馆。白粥一配咸蛋，堂屋里的筷子停不住了。这批味儿稳，我再留100个。100个能接，够100个压下来就送。顾家的咸蛋买卖要把整个柳树沟都带动起来了。100个订单带回村，顾家院门口又摆起了收蛋桌。秋荷，俺家蛋今天还收不？新蛋收，旧蛋退，规矩不变。饭馆要100个，村里人终于看明白，顾家的规矩就是一条能分钱的路。顾家的收蛋篮越满，村里人的心思也越藏不住。秋荷，俺家要是也养鸭，能跟着你们学不？能学，但不能一窝蜂养鸭，先养水。从送蛋千次第一次不是看养鸭，西洼子的水活了以后，柳树沟的人心也开始往一起聚，都想跟着养鸭。西洼子那烂地，别一窝蜂栽了跟头，哼！别一窝蜂栽了跟头，哼！不一窝蜂，先看水，再定数。先试10只，水不合适，不建议养。登记只是第一步，真要养鸭，先得看水、看草，守住规矩。一户10只，先守3天，水浑了立刻停。账上写清，养好了但按规矩收，养坏了先查水。20只小鸭一下水，柳树沟第一批跟养的人心里也跟着踏实了。试养第3天，问题来了，鸭没少，水先浑了。俺怕鸭子饿，就多撒了1把粮。鸭子不能撑，食多了水先坏，今天减半，先换水。小错当天改，水路才能长久。柳树沟要跟着干，先得学会守住这一池清水。3日试养下来，水清了，鸭好了，村民心里的底气也冒出来了。秋荷，这水稳当了，俺家能不能再添10只？不能急，再守3天，水浓清，水浓清才能。想多养不难，难的是控制水质。顾家的规矩开始让跟养的人真正服气。白天忙鸭棚，夜里算咸蛋，顾家的账本越写越厚，累坏了。账明天也能算，人不能熬坏。我不冷，你是我媳妇儿，我心疼。这件旧外衣不重，却让沈秋荷心里暖了。这一晚，炕桌没有再横在2人中间。顾长川明白，秋荷的心从他娘走了就变寒了，需要慢慢捂热。衣裳还你。夜里凉，你先盖着。炕桌撤了，距离还在。他知道眼前的这个男人没嫁错。天刚亮，沈秋荷醒来时，肩上那件旧外衣还带着余温。媳妇儿，鸡蛋还热，先吃一口。你又去看塘了？水还好，北沟口草又堵了一点。去西洼子的路上，2个人的脚步慢慢合到一处。北沟口2个人的脚步慢慢合到一处。北沟口一堵，活水就慢了。鱼鸭想稳当，
水半点不能偷懒。别踩太深，泥滑。听你的，没滑进去。西洼子的水路顺了，两个人之间总有说不完的话。北沟口刚清开，鸭棚这边又攒了一筐蛋，两个人忙了一早上，谁也没闲着。慢点到，蛋都快让你冲跑了。是我手急了，我拿瓢一点点添。沈秋和嘴上说的利索，手里的鸭蛋一个没停。顾长川也记住了，干活不能光有劲儿，还得知道轻重。鸭蛋洗干净了，还不能马上进坛，好蛋坏蛋得一颗颗看清楚。裂了的不能进坛，坏了一坛，前头的活就白忙了。那这几个不浪费，我拿去煮了，你垫垫肚子。沈秋和守着坛子的规矩，顾长川记着沈秋和的辛苦，日子就是这样，一边忙一边热起来。秋和，就磕了一点边儿，淹进去也不碍事吧？裂了也不碍事吧？裂了的不收，进了坛子，坏的是一整坛。好蛋照收，劣蛋退回，谁家的都一样。100个咸蛋要送饭馆，可顾家桌上能进坛的只有70个。秋和，掌柜催了，今天凑不愁100个，他就找别人家拿。不够就少送，劣蛋进坛，坏的是顾家的名声。行，我去跟掌柜说，顾家不拿咸蛋糊弄人。少送一赚点，坏一次味儿，往后就没人信了。顾家少了30个蛋，可沈秋和一句不凑坏的，先把规矩立住了。秋和，这是俺家今早刚捡的，你看看能用就先拿去。蛋新鲜，顾家就收护送的账上都记清楚。村里人也愿意把好蛋送来，饭馆这100个也有了着落。蛋凑齐了，可新蛋还得等日子。沈秋和不急着送，也不许乱送。秋和，掌柜听完没脑，还说顾家做事实在。他说现在70个够，那就这么办，70个今天送，30个到日子再出坛。少送30个，没丢买卖，守住规矩，反倒让人更信顾家。王媒婆，听说顾家少送了30个，饭馆没把你们赶出来，干啥呀？掌柜说了，顾家的咸蛋他等得起，少送30个，总比拿坏的凑料强。忙了一整天，鸭蛋没出岔子，鱼也长得好。可这一夜，雨忽然下大了。雷吵醒你了？以前下雨，屋里也这么响。别动，就这。这一晚，沈秋和不是没地方躲，是终于有人在风雨声里安安静静守着沈秋和。雨停了，昨夜那只手谁也没提，可沈秋和心里知道，顾长川没有让他失望。昨晚雨不小，北沟口得去看看。我先去，你吃口热的再来。咸蛋有了盼头，鱼也翻得欢，鱼塘也该真是第一网。可这第一网捞上来的，不只是鱼，也是顾家接下来的路。这一网下去，西洼子到底有没有养出东西？西洼子到底有没有养出东西？马上见分晓。鱼是长起来了，可塘里有鱼不算本事，卖出去才算数。那就卖出去给你看。鱼养出来了，下一步就是卖个好价钱，能不能成还差最后一步。鱼养成了，顾家还没来得及高兴，县城那边的消息先到了。秋和，县城马顺才明早来看鱼，那人会压价，嘴上笑着压价比刀快。鱼是咱一天天养出来的，价钱不能让他一句话压下去。明早人一来，就看顾家能不能把价钱守住。这是一场硬仗。马顺才一到塘边，先笑着看鱼。鱼不错，水净，个头也齐，可今年鱼多，我最多给这个价。刚说鱼好，价就压这么低。鱼好归鱼好，今年鱼多不值钱。第一道价直接压到顾家眼前。马顺才想趁顾家第一次卖鱼，把价按到底。今天不卖，明天还得低，鱼多吃一天，钱就少一天，钱就少一天。那就先不卖，鱼在水里活，价在你嘴里才低。马顺才压不下价，就开始拿县城的路子吓人。你们想自己卖，县城的饭馆认人，不认一塘新鱼。路认不认，走一趟才知道。这句话把马顺才的笑压没了一半。马顺才压不住价，又拿县城路子吓人。这一回，沈秋和没让步。行，有骨气，明天自己跑县城，别回头求我收鱼。不用求，价不合适，顾家的鱼就换个卖法。这一走，顾家没退路，也有了新路，真正往前迈了一步。马顺才一走，塘边安静下来。可顾家的鱼不能一直养在水里，整鱼卖不动，鱼食还得一天天花钱。那就不卖整鱼，剔肉做丸子，饭馆上菜快，也能都放他添。鱼丸你会做？我娘教过，先试一锅，成了再往饭馆送。是整鱼价，沈秋和要试的是另一条生路。第一锅鱼丸下水，成不成，谁心里都没底。火太急，芋泥也没搅够劲儿。我捶鱼肉，你看火候，今天不成，明天还是。一锅散了，路没断。顾家不怕事，就怕不敢换法子。第二锅再下水，沈秋和把火压小，顾长川一声不催。先别急，水不能滚太凶，丸子得慢慢浮起来。这回我少添柴，你看锅，我守着火。成了，能站住了。鱼丸浮起那一刻，顾家的鱼终于有了新的卖法。这一口下去，鱼丸能不能卖？沈秋和心里悬着。咋样？你别光正眼，说句话呀。好吃极了。
嫩还鲜，秋禾真能卖。真的太好了，咱们有路了。一锅鱼丸把在两人心口的石头终于掀开。这一刻，沈秋禾和顾长川都忘了鱼价，只剩满屋子的欢喜，顾长川第一次想靠近沈秋禾，沈秋禾也第一次没有退。好香啊！这鱼丸味儿，隔着院子都闻见了。娘，鱼丸香了，顾家的日子也跟着热乎起来。顾母一尝，灶房里的热闹又添了一把火。鲜嫩，一点腥味没有。秋禾，这手艺拿去饭馆，掌柜准爱吃。娘，我再做一碗汤送过去更顺。长川别傻站着，拿稳篮子，趁热送去。这一篮热鱼丸装着顾家不低头的心路，鱼丸一路热着送到县城饭馆，沈秋禾的心也一路悬着。咸淡我信顾家，可鱼丸是新东西，得先尝尝。您只尝味，诚不照实说。掌柜咬下一口，筷子停在半空，半天没说话。这东西给我再盛一碗汤。掌柜又尝一口汤，后厨的人声都像停了半拍。鱼丸先给我送30碗的量。掌柜头一回做30碗，怕赶不上；回做30碗，怕赶不上。赶不上也得试，这味道能留客。那我回去备鱼，晌午前送到。第一笔鱼丸买卖就这么落在顾家手里，30碗鱼丸定下，两人赶回顾家，脚下都带风。娘，掌柜要30碗，晌午前送，锅盆都用上。秋禾，我剔鱼捶肉，你调味看火，别分心。先捶出劲儿，下锅别催，丸子才站得住。灶火一旺，顾家的新买卖真忙起来了。鱼丸在钱塘一传开，掌柜连账本都拿得急了。下午再送20碗的量，鱼丸到我后厨现调汤。成，下午送到，丸子定好行，路上不耽误。马顺才没想到顾家没卖整鱼，反倒把鱼做成了新买卖。顾家的新路刚冒热水，马顺才已经闻着味儿追来了。马顺才出了饭馆，脸上的笑再也挂不住。顾家不卖整鱼，倒做起丸子了。老板，顾客都在点顾家鱼丸。小玩意儿，热乎劲儿过了就凉。可账本被马顺才攥紧，心思已经动了。鱼丸的香味传到货寨，马顺才越听越坐不住。去饭馆买一碗回来，我倒要尝尝顾家能做出啥稀罕味儿。钱塘都说鲜，掌柜还让下午加量。鲜不鲜得看能卖几天，别听他们瞎热闹。嘴上说不稀罕，马顺才的账本却翻得更快了。尝过鱼丸，马顺才不服，转头盯上自家鱼筐，挑些便宜小鱼，剁细点，也做一锅丸子。老板，小鱼腥，掌柜嘴挑，怕糊弄不过去。味差点没事儿，价压下去，他总会动心。马顺才想用低价截住顾家刚热起来的买卖。马顺才把便宜鱼丸端进饭馆，笑得比来时还热。掌柜，顾家能做，我这边也能送，价还低。先尝味，不看价，腥味压不住，丸子也散。饭桌上不能糊弄人。这碗低价鱼丸没上桌就冷了。马顺才的低价鱼丸刚退回，顾家的竹篮就赶到了。这才是能上桌的鱼丸，下午20碗的量，我全收。还是老规矩，差1分不往您锅里送。马顺才站在门口，脸色彻底沉了。顾家空篮回到柳树沟，饭馆加量的消息比脚步还快。20碗的量又收了，顾家这鱼丸真卖进县城了。卖进县城不算啥，能天天要才叫本事。赵德发嘴硬，眼睛却盯着顾家的竹篮没挪开。鱼丸卖进县城，村里人的心思也跟着顾家的竹篮转了。秋禾，俺家也有鱼，能不能跟着你们送？能跟，但先看鱼，活泛干净才能进盆。谁偷懒凑数，谁坏的就是柳树沟名声。顾家没关门，愿意带着村民一起致富。第一户送鱼上门，顾家院里有了新动静。秋禾，看看这几条能不能进盆？这条留下，这条水味重，先别做鱼丸。不是不收，是不能坏了第一口味。赵德发站在旁边，第一次没说风凉话。鱼能进盆，不等于谁都能上手做丸子。鱼顾家先收，按斤记账。鱼丸火候我先把着。谁家鱼合格，我都写清，卖了钱按数结。等规矩稳了，再教大家分着做。路要带人走，也得先把味道守住。第一户的鱼进了灶房，院门外的人都盯着那口锅。火别急，肉泥打到发黏，丸子才站得住。婶子这盆鱼能用，我按斤数记清。鱼好，账记清，这买卖才能长久。这一锅浮起来，村里人的心也跟着动了。第一锅鱼丸一浮起来，顾家院门外又多了几只鱼篓。秋禾，也看看俺家的鱼，合格就记上。别急，一个一个看，合格记账，不合格带回再养。鱼篓排起来，顾家的买卖也从一家门里走到村里人心里。鱼篓刚排到顾家门口，县城饭馆的加量话又追了回来。秋禾，掌柜说了，明早要50碗的量，后厨现50碗不小。今夜先挑鱼，差一条都不凑。喜事一来，顾家的院子立刻亮成了热灶。50碗的量压到明早，顾家灶房一入夜就没停火。肉泥再打细点，火压小，别让丸子散。你歇一口，重活我来，手酸了别硬撑。那你来锤，
我看火，明早这锅不能出差事儿。忙到深夜，两个人的心反倒贴得更近。夜越深，灶房的火越稳。50碗的量，只差最后一盘。48、49，就差这一锅。别急48、49，就差这一锅。别急，我守着火，最后一锅也不能散。够了，50碗的量，一颗不差。明早我挑去饭馆，你睡半会儿。忙到鸡快叫，顾家的新路终于装满了清水盆。天刚亮，50碗的量装进竹篮，顾家院门又亮了起来。娘放心，我跟秋荷一起去，路上不耽误。来得正好，今天午市就靠这一批鱼丸撑场面。 50碗一收，顾家的县城路算真正打开了。50碗的量刚下锅，钱塘的热气已经往街上跑。掌柜，听说顾家的鱼丸卖得快，能不能也给我们搭个话？想要就早说，这口味不是街边随手捞来的。县城路一开，顾家的名字也被人记住了。别家饭馆找上门，顾家的喜事也变成了新难处。明早能不能给我们10碗的量？掌柜等着试味。能试，但不能赶。今夜先看鱼肉够了才能给你。买卖伸到第二家，沈秋荷先把味道守在前头，第二家也要试味。顾家的院子还没歇，又忙了起来。鱼丸顾家来做，大家先帮洗盆送水，出了力账上记清。鱼按斤，活按工，账清楚，往后才不乱。规矩一落，村里人真跟着动起来。夜一落，10碗试味的活摆到眼前，院里没人闲着。盆要洗净，水要勤换，鱼丸进锅前手别乱碰。记着功，你看味道，谁出力都不落下。杂活有人搭手，沈秋荷的火候更不能松。这一锅做成，明早才能给第二家试。夜里灶火压小了，鱼丸的香味还像留在屋里。咱家的鱼丸，这回算真打开路了，路是大家一起赶出来的。话是这么说，可我媳妇儿能干，才有今天。就你嘴贫。一句玩笑，把白天的泪都柔软了。笑声一起来，里屋的夜也跟着热了。那点生分也被笑声掀开。别闹，痒！白天你管锅，夜里也管我笑不笑？顾长川，你还敢贫？被子一蒙，只剩2个人压不住的笑。10碗的量送到第二家后厨，沈秋荷只让现煮，先煮1碗，我尝准了再说。鱼丸现煮才鲜，汤清味正，您照时尝。嫩鲜，后味也干净。明早给我30碗的量。第二家一拍板，顾家的县城路又往前铺开一截。挑拨没成，马顺才转头把价抬到村口。顾家按斤记账，我多给2分，现钱现拿。多2分，这一楼可差不少钱。钱到手才踏实，鱼卖谁不是卖？高价一抬，顾家的鱼源先晃了。第二家刚订货，顾家院门外又来了个城里生意人。我听饭馆说了，明早想要20碗的量，先在铺里试卖。能接，但鱼不能起狠了。糖要养住，买卖才长久。鱼丸名声自己找上门，顾家更得守住长远水路。新单子压到门口，西洼子的鱼却不能一网起空。鱼够起，可不能起狠了，糖还得接着养。明少先凑50碗的量，剩下的鱼留着长大。这一网救的是明早，也守住了后面的日子。50碗的量压到明早，顾家灶房又亮了一夜。这盆给第二家，那盆留给小吃铺。你看味道，重活我来，明早不能耽误。2路货备齐，顾家的鱼丸真要往县城铺开了。天刚亮，2路鱼丸一前一后出了顾家家门。这个晚辈再急茶赤粒皮下给点多，这味儿真鲜，门口一煮，客人准停脚。第1碗刚端出来，街边脚步就停了。先是20碗，卖完再加，别一下贪多。这一早，顾家的鱼丸真在县城铺开了。小吃铺门口一热，马顺才终于坐不住了。这鱼丸卖得快，下午还得找顾家加量。他们铺得越开，鱼越不够，去柳树沟把鱼价抬起来。这回马顺才不抢饭馆，改抢后头的鱼源。货赚伙计一进柳树沟，价钱先砸到村口。马老板说了，比顾家高2分，现钱收鱼。顾家还没开口带村里，你们就先把鱼往外卖。这次赵德发没笑，反倒先皱了眉。赵德发这回没看热闹，转身把消息带进顾家。马顺才抬价收鱼，村里心要乱，你们要带人干，得趁早。自家堂撑眼前，往后靠大家。先教养鱼，鱼丸还得我们把关。马顺才想乱鱼价，沈秋荷把全村的路已铺好了。赵德发把人叫到老槐树下，顾长川把养鱼路摊给全村看。高价是眼前热，水面养起来才是长久钱。愿意试的，先按水面分糖，鱼苗和水口我来教。赵德发这回没拆台，村里人的心也跟着转了一点。赵德发一撑场，消息很快传进货铺。老板，赵德发帮顾家分水面，村里人动心了。去几家饭馆说说，
顾家铺得太快，迟早乱供货。鱼价没压住人心，马顺才又盯上了顾家的信用。顾家鱼丸不开3家，马顺才开始往供货上泼凉水。顾家摊子铺这么开，明早3家等货未必顾得过来。闲话我不听，明早货到不到，看顾家本事。一句闲话没砸倒顾家，反倒把明早的硬账挑明了。3家都等明早准点，顾家院里的账本一下压沉。3路货分开计，鱼从自家堂起，村里人先帮水和柴。愿意跟着干的，今晚先来搭手，账让长川记清。这一次，顾家不止守买卖，也开始把村里人带到一处。3路货压着明早，西洼子夜里也亮起了火把。够3路用就停，糖不能伤，后面还得养。1盆1家的量，纸条压好，别混。这一夜，3路货没乱，顾家的招牌也没倒。天刚亮，马顺才就等在饭馆街，想看顾家的空篮子，想看顾家的空篮子。 3家一块等货，我看顾家今天怎么准点。来了，3路都到了，一刻没误。马顺才等来的不是笑话，是顾家准点的硬招牌。3家准点收货，饭馆街的算盘声一下热了。后天小年，3家合着要100碗的量，咸蛋也带上。能接，但分日送，鱼丸咸蛋都得按顾家规矩来。马顺才听见年前大单，脸色比清晨的街影还沉。年前大单带回柳树沟，老槐树下的人一下围紧了。鱼丸顾家把关，咸蛋出坛鲜宴，帮水帮柴都按工记账。这一回正就按顾家的规矩来，真把柳树沟也乱身热了。大单一落，顾家先开咸蛋坛。大单一落，顾家先开咸蛋坛。鱼丸那边也同时起工。秋禾，这坛油亮，蛋黄沙能送，熟透的记上，差火候的别动。年前大单不能杂味儿。一颗没熟透的咸蛋被挑出来，赵德发反倒看明白了。年前大单一开，顾家院子不再是一家人的忙。鱼丸咸蛋，活鱼分3路，谁也别乱放。西洼子我去看一眼，水口不能慢。话刚落，塘那边的水位忽然低了一截。顾长川赶到西洼子，活水口果然被草叶堵住了。别起鱼，先通水，水一慢，鱼味就闷。我去叫人拿茬子，先保塘，再赶货。大单还没开锅，西洼子先吊住人心，顾家的硬仗才刚开始。赵德发一喊，几个村民拎着槽子跑到西洼子边。别看热闹，槽子下水，堵口先挑开。槽子下水，堵口先挑开。慢点挑，别搅浑整塘水，顺着水线来。水线一点点亮出来，柳树沟的人第一次真往一处使劲儿。院里守住咸蛋，塘边也到了最紧的一把劲儿。顺着水线挑，别猛拽，水清了再起鱼。草筐往后挪，水口亮了，谁也别乱踩。清水重新灌进塘心，顾家的鱼和全村的心都活了。水口一通，顾长川带着塘边消息赶回院里。水清了，鱼也活泛，今天的量能起。开工，先顾味道，再赶数量，谁也别乱急。塘水稳住，灶火重新旺起。年前大单又往前推了一步，塘水一稳，顾家院里3路货同时装篮。顾家院里3路货同时装篮。鱼丸披盖纱布，咸蛋只装熟透的，活鱼分清水桶。公和数我来记，谁帮多少，一笔不落。赵德发把账本接过去，村里人看顾家的眼神也变了。年前大单不再压一家肩上，开始变成柳树沟的共同买卖。3路货刚装好，马顺才的车就横在窄桥口，车轴不小坏了。你们这单货怕是赶不上早市，少装糊涂。长川，走河耕小路，我在这儿看着。桥口被堵，赵德发却把另一条路亮了出来。桥口被堵后，顾家队伍顺着河耕小路往县城赶。路窄，活鱼桶走里侧。赶上了，时辰没误，这趟货更见真章。马顺才堵住一座桥，却没堵住顾家的准点招牌。这一回，马顺才没等到误点，只等到顾家收账。顾家带着账款回村，院门口的人都盯着沈秋禾怀里的账本。顾家带着账款回村，院门口的人都盯着沈秋禾怀里的账本。先把工钱记清，帮水帮柴的一分不压。钱能分，规矩也得分清。明天按水面叫养鱼。钱一落账，柳树湾终于看见长久路，赵德发也没再往后退。第二天，老槐树下不再看热闹，只讲水面怎么养。先是小水面，鱼苗按数放，水口天天查。认这规矩就记明，乱放乱起的别进账。第一块水面落到账上，柳树沟的养鱼路真起头了。3块试养水面当天落定，顾长川立刻赶去县城定鱼苗。鱼苗今天定下，明早就能下水面。这些鱼苗我全要了，价钱比顾家再高1成。鱼价没拦住顾家，马顺才又把手伸向鱼苗。马顺才把价抬到鱼苗桶前，顾长川却没跟着抢价。师傅，3块水面先小放，分批拿苗，
钱按站里的规矩走。我卖养水面的苗，不卖截路的钱。这3桶按规矩给顾家。马顺才抢的是价，顾长川守的是水面，鱼苗终于落到正路上，价钱比顾家再高1成。鱼价没拦住顾家，马顺才又把手伸向鱼苗，马顺才把价抬到鱼苗桶前，顾长川却没跟着抢价。师傅，3块水面先小放，分批拿苗，钱按站里的规矩走。我卖养水面的苗，不卖截路的钱。这3桶按规矩给顾家。马顺才抢的是价，顾长川守的是水面，鱼苗终于落到正路上，鱼苗带回柳树沟，3只小桶先落到第1块水面边，先贴水温，别急倒，苗顺过劲儿再下塘。3块水面分批放，水口慢的先停，别贪多。第1桶鱼苗入水，柳树沟的水面真活了起来。第1块水面下苗成了，赵德发叫来认养人，这块先你家照看，每日看水口，账我记。苗浮头佛就喊，别乱喂，也不急着捞。规矩一落，柳树沟养鱼有了章法。 3块水面一口气铺开，翻了塘，可别怪苗不好。翻了塘，可别怪苗不好。我跟顾家有旧话，那是我演坏柳树沟水面，我不答应。马顺才想泼冷水，赵德发却把柳树沟的人心挡了回来。赵德出一句话落下，塘埂边的风向也跟着变了。跟顾家养水面，以后霍顿收鱼可未必认你们。我认顾家规矩，水面养成了，比卖一退鱼长久。马顺才想用货柱压人，却压不住柳树温要往前走的心。马顺才一走，3块木牌反倒立得更稳。当年你爹说西洼子能活，是我眼窄，差点误了这片水。旧话翻篇，往后把水面养好，比啥都强。旧账一翻，柳树沟的水面路才真正往前开了。老槐树下的账本第一次压住人心。帮工钱先发，留堂前另计，谁的数都在本上。我家后头那条荒水沟也能不能按顾家法子试试？一笔钱落到账上，柳树沟更多水面也跟着亮了起来。荒水沟一划进账本，马顺才在货柱里也听见了动静。老板，柳树沟又填水面，几家都不急着卖鱼了。鱼抢不动就抢年级，低价鱼丸100，看谁还认顾家。水面路压不住，马顺才又把手伸向了年前年级。年级一开，马顺才的低价鱼丸先摆到了街口。鱼丸便宜卖，比顾家少1半，过年图个实惠。价木牌刚挂起，顾家的清水锅也亮到了人前。图便宜的先来我这锅。便宜是便宜，可这味儿发腥，过年吃着不踏实。顾家没压价，只把白净鱼丸端到人前，一口试过，低价木牌没留住人，顾家的清水锅先留住了客。一口试过，低价木牌没留住人，顾家的清水锅先留住了客。给我装10碗的量，再添6个咸蛋，过年就吃这个。能装，鱼丸批回家现煮，咸蛋别压坏。年级第1笔散卖就落在马顺川眼皮底下，第1篮刚提走，又有人盯上顾家鱼丸和咸蛋。给我20碗的量，咸蛋也配1篮，下午能拿吗？下午只能给10碗，饭馆流量不能动，明早再补10碗。沈秋和少接半单，顾家的信誉却又往上涨了一截。顾家预定刚记上，马顺才低价摊钱却冷了下来。这鱼丸越煮越腥，钱退我，年货不能买这个。顾家不比谁便宜，只比味道轻不轻，账准不准。马顺才想用便宜压人，最后压弯的却是自己的招牌。低价摊一冷，顾家清水锅前反倒来了正经买卖。年后初6开门，鱼丸咸蛋还照顾家规矩送，先给我记上。能记，但按水面起量，鱼养住，买卖才不断。马顺才抢一时便宜，顾家却把年后的路先铺稳了。顾家长单刚落，马顺才低价鱼丸的事儿被管事重新翻了出来。味道不对还敢摆摊儿，这锅撤了，年前不许再卖鱼丸。我就是想卖便宜点儿，没想着坏年级规矩。低价木牌被摘下，马顺才这回连年级鱼丸摊都摆不成了。顾家带着长单和钱票赶回柳树沟，帮工钱照本发，留堂前另计，年后水面按规矩来。先把年前账结清，再谈年后，账不乱，心才稳。钱票一摊开，柳树沟的信心也落到了实处。年前账一清，赵德发没走，反把记股本压在石桌上。长川，当年我不信西洼子能活，是我眼窄，也让你爹受了委屈。书旧话到这儿，书旧话到这儿翻篇，年后把水面养好才是正事。旧账翻篇，年后的水面图也摊到了石桌上。西洼子撑眼前，3块水面接后面，荒水沟先养水。水口、青草、看苗，我来按日记，谁也别糊弄。从一口西洼子到几片水面，柳树沟的路真铺开了。年后水面图定下，顾家院里的年前活终于收了尾。秋和，这一年辛苦你了，往后这账本也有你一半。娘，我不当客人了，顾家的路我想一起走。一声娘，让沈秋和心里终于有了着落。夜色落到西洼子，塘水映着顾家院里的灯。刚嫁来那天，
我只想着找条活路。现在呢？现在觉得这条路有灯，现在呢？现在觉得这条路有灯，也有人陪我一起。那咱们把日子养起来。这一晚，沈秋荷看着水光，第一次把顾家当成真正的家。新年第一声爆竹响起，西洼子的水也跟着亮了。以前我怕没处落脚，现在有糖，也有家。往后糖一起养，账一起算，家也一起守。不是所有出嫁都是离开，有些路走着走着就走到了家。新年的天一亮，西洼子的水先醒了，往后不止顾家一口糖，柳树沟也有路了。咱们让水活了，人心也就活。沈秋荷终于明白，这条水路不止养鱼，也养出了一个村的希望。那年新年，坑弟弟不再慌着，水亮了，日子也亮了。